咱先来听上帝的话。伫五旬节彼得传福音的时，对听伊的人讲：恁着反悔，逐人伫耶稣基督的名受洗礼，交互恁的罪得着赦免，搁要受圣神的赏赐，因为所应允的归伫恁甲恁的子孙，以及拢总远的人，就是见拿主，咱的上帝所要调。所以亲像。迄个时阵，彼得叫人反悔信耶稣基督，搁受洗礼。当我也安尼对恁讲，恁着深信，恁若真实反悔，搁别恁的信仰，搁伫伊的名来受洗礼，伫即个圣礼顶就要正做恁的罪得着洗清气的记号甲印证，搁表明对圣神得着顶头生来结连伫基督。请咱每一个兄弟，咱起立，咱来读使徒圣经，来做信仰的告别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生命，咱的主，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主玛利亚出世，伊温柔来到人来受苦。定是个死埋葬落阴府，第三日对死人中过活，上天打做伫全个上帝大名，伊要叫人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神，共同的教会，信徒上好，做下列，用这个话，永远永远。阿门。请坐。以防当你要受洗呢，你就伫上帝甲正人的面前来告别你的信仰，来应答下面我所要问的问题。头一个问题，你有信上帝做你的天父，耶稣基督做你的救主，圣神做你的保惠师啊无？第二个问题，你有诚实反悔你的罪，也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也无？第三个问题，你着倚靠上帝的恩典，尽力服侍伊，一世人行伊的道路，尽信徒的本分，你有决意要安尼行无？这个时阵，请咱会众起立，也请以红为上帝面前。以后我用水甲你行洗礼，互你归伫地境圣神上帝的名。阿门。咱三个压头来祈祷。以后你已经告别你的信仰来受洗，我靠教会的头，也是大人君，咱的主耶稣基督的名，甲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以及布地小会的官兵。接纳你做陪产的会员，有份伫主的道甲新的约的恩典，咱三个压头来感谢祈祷。主啊，感谢你，恁带看顾以防伊的生命内面，伊一生伊会通伫即个时阵来愿意接纳，愿意接受主耶稣基督成做伊的救主，也愿意一世人军队，伊都到信仰。上帝你宝贵真理记载伫圣经的话来行，恳求圣神引带看顾伫伊的生命内面，特别成做伊一世人的保惠师，常常陪伴伊的身边，来牵教伊，互伊通知伫逐时逐刻生命当中所拄着的困境内面，伊会通知应该安怎行，才会通遵照上帝的旨意，愿圣神来保
来常常保守伊的内面，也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，伊个上帝疼他，伊个圣神的相通相甲伊的性命常常相连结，对即时到永世代无尽。阿门。咱请小会员做位头前来，那这请坐，请起来。接续咱要举行恩慈恩慈伊的典庆礼。诗篇124篇第8节，阮得着帮赞是靠邀我的名，伊是创造天地的。当咱这个时阵，因为恩慈伊伫细汉已经有接受过小儿的洗礼，所以咱这个所在就无搁用水来行洗礼，是互伊伫众人的面头前来告别信仰。通受接纳有份伫主的圣餐。主所听的菜恩慈，你细汉的时已经受洗礼，结连伫主耶稣基督来做伊教会的会友，属于伊。上帝的恩典已经互你长大成人，当你伫上帝甲众人的面前，要承认你的父母。替你个别信仰，个别的信仰，来归属于伊，献家己予伊，也重新誓约要服侍伊。咱的主耶稣基督有讲，所以既然伫人的面前认我的，我也伫我的天的爸的面前要认伊。所以我劝勉你，要个别你的心，伫上帝甲众人的面前，诚实来应答我所要问的问题。头一个，恩慈你有信上帝做你的天父，耶稣基督做你的救主，圣神做你的宝贵师也无？第二个问题，你有诚实反悔你的罪，也信靠耶稣基督救赎的功劳来得到罪的赦免也无？第三个问题，你着我靠上帝的恩典，尽力服侍伊，一世人行伊的道路，尽信徒的本分，你有决意要安尼行也无？恩慈，你细汉已经受洗，这时你家己来告别你的信仰，包括靠教会头也是大人军，咱的主耶稣基督的名，甲奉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以及布地小会的官兵，接纳你成做会参会员，有份伫主的道甲新的约的恩典，咱三个阿头来感谢。主啊，感谢你。恩慈，伊人生成长的过程，你有安排真好的家庭，也安排伫伊厝里的人，对伫伊细汉的时阵，就来培养伊的信仰。主愿感谢你，但伊即时已经长大成人，也愿意伫伊个人的生命内面，深深思考。主耶稣基督，你甲伊个人的关系，当这个时阵，伊伫众人的面头前，甲上帝你的面前，愿意接纳这个信仰，成做伊个人的信仰。主，愿深深感谢你，也继续伫主你的教会以及主你每一个信徒的内面，来继续培养伊信仰哪个天。恳求圣神因带看顾伊的生命内面，但愿主耶稣基督恩典、天父上帝疼他，以及圣神的相通，常常扶持帮赞，恩赐伊的生命内面。
对即时直到主耶稣基督过来，阿门。咱俩电议员请小的话。妈妈就有到。咱教会小会也有准备圣经甲证书要来赞赏。这个时阵咱后边庆祝的，咱就用这个时阵来庆祝。大家先我先来念恩慈恩慈姊妹受洗的纪念。这个话是我脚前的顶路上的光，布地教会赞赏，时免119篇105章。这是恩慈的坚信证书跟圣经。愿上帝的话成做你一世人的帮助。这个是很宝贵的，那个像第2个生日。咱小会员小会员，咱这位小会员，那个林长道。对的。再来，一红。一红姊妹受洗纪念，若有人伫基督内，伊就是新创造的人。有的事已经过，就变做新的。哥林多后书第5章17节，布地教会赞赏。家人先好，家人先。小会员，小会员。再来，各温弟姐妹温弟本身已经伫本身就是是哪一个国家？菲律宾菲律宾就有小儿期，个有坚信所以你来到咱台湾因为咱是儒教派，所以咱小会也已经接纳你所以小会家也是赞赏你。温弟姐妹备存，我只有一项事，就是袂记你会后。
努力认真的按照条件入口，要得到上帝伫耶稣基督内面对顶面吊我手所得到的奖赏，布地教会赞赏。那一样哈，小会员，因为咱小会员已经接纳一样哈，所以咱做伙。要稍笑一下。1、2、3。好。我太自私。真欢喜吼咱已经有3个成人的会员，加上咱的会参者，所以下面咱要来甲主动坐到这3个已经伫今仔日来接受成人洗礼献庆礼的姊妹3个姊妹拢会通甲咱3个参与伫这个圣餐的内面。咱这个时阵，请咱预备心，咱请莲花圣师